男人绑住妻子的双手，拿出藏在枕头下的刀，狠狠地刺向她。旁边还有人在录像，看起来像是在拍戏，可实际上两人都是职业杀手，他们靠着假戏真做谋杀了这个女演员。这一切发生在摄影棚里，小美恰好目睹了全过程。尽管她害怕极了，但发不出任何声音，因为她是哑巴。逃跑的时候，她不小心碰倒衣架，因此暴露。原本在拍摄的男人追了出来，一路追到了走廊。小美正躲在拐角处，吓得瑟瑟发抖。她看到不远处的大门备用钥匙，只是男人一直站在身后，无法动手。趁他走进房间的间隙，小美上前打碎玻璃，取出钥匙，然后立刻躲回原地，在被发现之前，从身后的侧门逃走了。男人摸了摸玻璃碴上的血迹，接着继续搜索。此时，刚才持刀的杀手也从楼梯冲上来，在两个杀手的合围下，小美被逼上绝境。她把钥匙叼在嘴里，躲在了电梯升降井的内墙，险些被发现。可他很快就撑不住了，双手无力，差点垂直掉落。幸亏抓住了两边的电线，只不过钥匙掉落了。小美抓住电线，缓缓下降，打开地面的铁栅门，正准备跳下去捡钥匙，碰巧两个杀手过来丢垃圾，钥匙被垃圾袋蹭倒，跟着掉进了垃圾堆。等他们离开后，小美只好下到最底部的垃圾堆，继续寻找钥匙。可她翻着翻着，两个杀手突然探出头来，还举着手电筒往下照。随着光束闪过，小美清楚地看见垃圾袋里有个人头，这是他们分尸的证据。等他拿到了钥匙往上爬，才发现最近的那扇门打不开，他沮丧得快要哭出来了。这时候有个杀手来开门，小美只能先躲在一旁。只见杀手拖走了一袋垃圾，没过多久，另一位杀手也来到垃圾堆。小美躲在柱子后没有暴露，他们似乎都在寻找某样重要的东西。小美避开了他们，只好继续往楼上跑。突然，片场的所有大灯依次亮起，小美顿时无处遁形，慌张地四处逃窜。一位杀手不停地叫住小美，似乎是想向她解释，可小美压根儿不听。杀手一路追赶，此时的小美已没有退路，唯有从前方的出口逃出去。可小美还是慢了一步，她来不及锁门，身后的杀手用力一推，小美被撞倒了，跌进楼下的铁盒堆里，头部受到了剧烈撞击。多亏小美的闺蜜及时赶到，小美立刻向闺蜜求救，要她报警。等警察到了现场，两个杀手却嬉皮笑脸地对警察说：“这个男人手持利刃，扑向旁边的人疯狂行刺，现场顿时陷入恐慌。警察立即制服了他，可事后才发现，行凶的刀只是一把道具刀，刀尖可伸缩，流出的血是糖浆，被刺的人也完全没事。男人故意这么做，目的是分散警察的注意力。警察不久前接到小美报案，有2名杀手假戏真做，杀害了一个女演员。小美对警察说，电梯升降井底部有尸体，于是警察展开搜索，从垃圾袋里发现几件沾满血迹的衣服。警察小心翼翼尝了尝血迹，确认只是糖浆而已。眼看警察快被糊弄过去，小美又说垃圾袋里有个人头，可警察翻出来一看，只是一个人脸面具。如此大费周章又找不到证据，警察便听信了杀手的话，所谓的谋杀只是在拍电影。回家路上，小美不断回想起刚才的画面。回到家后，她越想越不安，在洗澡的时候，身体不断滑入浴缸，只让脸浮出水面。她听着水龙头滴下的水，渐渐感到心神不宁，不断想起喷溅的血迹。直到电话铃响起，才把小美拽回现实。小美接起电话，是好闺蜜打来的。她是个哑巴，必须连接发音装置，通过键盘码字，再由机器自动朗读。两人简单聊了几句，突然有人敲门。小美透过猫眼，并没有看见人，于是她扣上防盗链，缓缓把门打开。杀手突然出现，吓了小美一跳。杀手用脚挡住门，无论小美多使劲儿也关不上。杀手拿出一把断线钳，想把防盗链剪断。小美用椅子重重砸向杀手的脚，这才顺利把门关上。可紧接着门外又响起电钻声，危急时刻，小美选择了报警。可警员听不清机器的发音，眼看杀手就快把锁撬开，小美实在没辙了，甚至拉开窗帘，站在窗前脱掉衣服，希望对面有人能注意到。随着最后一颗螺丝松落，杀手闯了进来。他首先拔掉了电话线，然后合上窗帘。情急之下，小美不断抽刀朝杀手丢去，只可惜无一命中。在混乱的缠斗中，杀手抓住了小美的脚，他抱起花瓶给了杀手当头一
击。刚想趁机逃出房间，另一个杀手也到了，小美只能反锁在厕所里，可杀手一拳就把门打破，再一拳，整个门都快脱落了。正当杀手准备全力冲撞的时候，小美机智的提前打开门，杀手没刹住车，直接撞在了墙上，倒在浴缸里。小美上前补了几刀，接着把吹风机丢进水里，这名杀手触电身亡。不过屋外还有另一名杀手，他抓住了小美，逼问磁盘在哪里。由于小美不能说话，就用铅笔写字。他趁杀手不备，用铅笔狠狠扎中杀手的大腿。危急关头，强哥出现了，他打晕了杀手，上演了一出英雄救美。强哥向小美解释为什么杀手要找他，因为不久前被杀的女演员有个重要磁盘，里面是黑帮老大的犯罪证据。如今磁盘不翼而飞，当时只有小美在场，关于磁盘的下落，只有她才知道。最高明的杀人手法是把凶案安排在片场，当警察询问时，就可以顺理成章地说 If we really want murder, why make film? 可当天深夜，片场的保安巡逻时，竟在锅炉里发现一具头骨。事实证明，这两个杀手就是假戏真做。他们奉黑帮老大之命杀了一个女演员，因为女演员身上有一个磁盘，里面是黑帮老大的犯罪证据。可杀手解决女演员的时候，小美恰巧出现在了片场，她不小心碰到衣架，那个磁盘从包里掉出去，藏在了片场的衣柜下方。国安局的强哥也在寻找磁盘，强哥还有另一个身份，是黑帮老大身边的卧底。强哥抢先一步找到了小美，他带着小美回到片场，黑帮老大派出的杀手紧随其后，一群杀手守在门外，几乎包围了整个片场。小美进入片场后，果然在衣柜底下找到了那盒关键磁盘，没想到有一名杀手突然从后面擒住小美，小美吓得把磁盘丢给强哥。杀手不知道强哥是卧底，于是就把枪交给了强哥，想让他亲手解决小美。强哥接过了枪，然后用它砸晕了杀手，救了小美一命。强哥正准备押送小美出去，此时片场外是全副武装的杀手。当小美冲出去的时候，强哥就跟在身后。黑帮老大下令让强哥杀掉小美，强哥不得不照做。他对准小美的后背连开数枪，小美应声倒下，浑身满是血迹。然后强哥亮出磁盘，向黑帮老大示意一切都已办妥。老大满意的点点头，然后就带人离开了。看着中枪倒地的小美，她的闺蜜伤心欲绝。强哥还来不及解释，闺蜜就对着她大打出手，甚至想开枪杀了她。可就在此时，大反转来了。当外面的杀手离开后，小美睁开了眼睛，原来这是她和强哥精心配合的一出戏。走出片场前，小美找到了道具箱，里面有为电影制作的血衣，只需按下遥控器，伴随着枪声，血包自动炸开，看起来和中弹一样。可就在要离开的时候，强哥还有一个疑问。I don't understand. Why the Reaper didn't take the diskette of me? 当他上车的时候，小美突然明白了是怎么回事，因为他是哑巴，只能用手势比划，意思是说那辆车有问题。还好有人读懂了他的手势，冲着强哥大喊。强哥听到后，打开车门逃了出来。汽车正要启动，突然发生了爆炸。强哥死里逃生，他刚刚救了小美一命，现在小美也救了他一命。